大家好，今天来这个河南的南乐县西湖，来这里钓鱼了，跟着朋友。现在已经下午的4点了，赶紧开始准备杆子钓一下啊！也不打窝子了，这个水面上的风浪挺大的，直接挂个蚯蚓钓一会儿就回家了。合计他了，当面上小拉面，当面那个鸡脚啊，退伍呗，给个鸡脚，给一个那个活给他，也可以了。这个白条还不算小啊。哎呀，钓个比钱的嘞！感觉白条挺大的了，看着。这条也不小啊。啊。把他家人都喝白了，这大人把他吃白了，咱2我拉一下我。孔鱼，哇，这条不小。好嘞，兄，记到了。可以啊。好嘞，啊。钓了一条黄骨鱼。口子吃的太深了。也是小钩，赶紧东西起都背个钩，这边来吧。我给你记了啊。来，你看看没啦？鱼。钓个这样的鱼。啥都正口。这边玩的人挺多，不钓了啊，钓了差不多将近1个小时吧，漂子都看不清楚。现在我们已经收工，也钓了几条鲫鱼，这个钓了2条，我钓了3条。一共就钓了这么多，3个人有1个没钓到。土地没钓。